看这个人呢，啊，人跟人的素质不一样，哎，一个人一样，所以为人处事啊，嗯，待人接物啊，啊，各有一套。是啊，有的人呢就厚道，有厚道人吗？心眼好，是厚道，嗯，厚德载福啊，好话，嗯，有的人做事就奸。那当然有奸人了，是不是啊？有有有。其实您猜怎么着啊？种瓜得瓜，种豆得豆，谁也跑不了。哎，就拿你们老爷子来说吧，我父亲，他父亲呢？啊，今年快六十了吧？哎，六十多了，比你高啊，比你矮，是跟你要站在一块儿，要比这个儿，哎，差不多。比你壮，还要比你矮，什么模样呢？剃大光头，细眉毛，小眼儿，瘪鼻子，大嘴，官称四爷。啊，对，黄四爷，怎么叫黄四爷？对，我爸爸行四嘛。哦，都管他叫四爷，啊，都这么叫。这四爷就占一个字儿，什么字儿？贪。是吗？贪，爱占小便宜。他可不是没钱啊，家有钱，就是吃喝不愁，还有产业啊，趁房子。对，你爸自个儿住了一四合院，挺大房子啊。这还不算，临街还有两间闲房，临街的。哎，这门脸房子这东西最值钱的，做买卖合适吗？你想，这黄四爷能让这门脸房子空着吗？那怎么办呢？高价租出去了。哦，租给别人。哎，弄给谁了呢？谁呀？小两口一孩子。哦，这男的吧，男的三十来岁，啊，女的二十六七，这孩子呢，也就是一生多，不到两岁。哦，不大。干嘛花大价租他这房子呢？为什么呢？是连住啊，再做个小买卖。哦，对，开个一个饮食店。哦，卖个炸糕啊，嗯，蜜麻花啊，嗯，糖烧饼啊。茶汤啊，油茶面糊的啊，都是小吃。到五月节呢，自己包粽子。哦，还能包粽子。一进腊月，整个一正月卖元宵。你看应时到节，卖元宵也卖熟的。哦，带卖座，有两张八仙桌子，可以在那儿吃。哦，哎，也可以拿走。对对对，小两口干这买卖不容易啊。可不，一个工也不顾。哦，自个儿干呢。啊，不易。那可不，他爸爸黄四爷。嗯，待理了，怎么待理？三天两头上那儿白吃白喝，不给钱，房东嘛，人不敢惹他呀，不让他吃，不让吃，房子不租了，再不涨房钱，好在他也吃不多少，是吧？总的说，这买卖干得红火，这买卖不错，尤其这元宵劲儿啊更好，本着一什么精神呢？薄利多销，哦，真材实料啊，都是好啊。这个纯江米面，那是元宵，一点不掺那个大米面、小米面，没那个。哦，真东西，江米面。嗯，馅儿也好，馅儿好。哎，芝麻、香油、各种果料，白糖的、豆沙的、枣泥的、红果的，喝挺全。啊，真材实料。这打元宵呢，嗯，也不是现在这法子，老法子，老法子，手工操作。哦，大长圆的这么一笸箩，对，长圆的，嗯。那头拿绳子把它吊起来，嗯，悬空，是里边江米面，这元宵馅呢蘸着水，然后倒里搭出来锅里头，嗯，俩手端着笸箩这头摇，哎，摇元宵嘛，咣当咣当咣当，那越滚越大，越滚越大，对，旁边呢架一口铁锅，哦，元宵打得了，跟着煮，哦，男的呢打元宵煮元宵再盛，嗯，女的呢卖座收钱。拾着碗，哎，都够忙活，反正正忙着呢。啊，这孩子睡醒了，小孩，小孩在炕上睡醒，他哭啊，小吧，哎，一生都不到两岁，对，你就赶紧把活搁下，抱孩子，这哄着孩子这功夫，元宵锅又开了，哎呦，你看，哗，汤汁往外扑，啊，是，这男的腾不开手了，正在打元宵呢，嗯，哎，你说，哎，添点水，添点水。你就赶紧往锅里添水，嗯，这水舀子打那笸箩上头过，哦，锅在笸箩内边吗？对啊，这手拿着水舀子，
这手抱着孩子啊，这孩子坐他胳膊上，脸朝里，屁股出外啊，都这么抱着吗？哎，这孩子穿一开裆裤，嗯，可巧这孩子要拉屎，往锅里添水啊，往前一够身，这孩子这屁股整对着火了，吧嗒，哎，拉一屎蛋。小孩屎跟你那屎不一样，这么大。你提我干嘛呀？他一个四斤多分量，你是个大太小孩呢，就跟那元宵馅的，那大小不灵。当时哎，掉脖子里了，不算，这脖子底儿是坡形的，是啊，坡形的，掉里面咕噜咕噜咕，滚一下江里面跑上这儿去了，看不出来了。男的没注意呢，满头大汗，哇，还在摇呢。嗯，这屎蛋跟着滚，滚滚去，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大。一会儿锅一开，这也打出来了，咕噜咕噜咕噜，全煮上了，下去了。刚煮上，嗯，他爸黄四爷来了。哦，哇，新的啊，厂员，改厂员了啊。行，晚上干不错，要没我这方子，您有今天。便宜了您们，净说着讨厌的话，没用，人也听惯了，这是不理会。行，四爷来了，说您没吃早点吧？您来几个元宵垫垫。嗨，我就不爱吃这玩意儿，黏黏糊糊，知道吗？拽的心里难受啊。哦，不爱吃，不爱吃。嗯，爸爸，我尝尝吧。先来八个。我这尝尝要八个，好再称。啊，先给四爷称。嗯，一会儿开了。元宵的时候，对了，先给四爷称吧。啊，这头一勺下去，嗯，心里就有那个搁下边，多刺激！成了八个，擦了一双筷子。嗯，四爷，四爷，您口高，您能品品，您品品。哎呀，别客气，别客气。他吃了人家刚，别客气。你行，端过碗来，先喝口汤。嗯，哎，这汤不错，像杏仁茶。好啊，这糖你尝元宵，好尝元宵。你怎么这么脆啊？这头一筷子下去就把那夹起来了。哎呀，哎呀，是吧？哎，这吃元宵有一规律。什么规律？头一口吃不着馅儿。为什么呢？个儿大呀。嗯，烫啊，先老面。哦，虚着劲儿呢。嗯，行行，这面还够粘，够粘。哎，您看这什么面够粘，您再尝尝那馅儿。好嘞，嗯，哇哇，这屎啊煮熟了，这味儿受了受了。你这是嘛馅儿？这是白糖的。不对，你这色儿。哦，您这豌豆黄的。那行了，甭贵了。